Hello， 大家，今天是我们在坎昆的第一天，好开心！这里真的好美，我们住了一个非常美的房间，一望出去就是海，就把窗帘一拉开就是海景，超级好看。天哪，我的指甲不太好，所以我老得撅着。A few moments later， 现在我要去拿吃的，你们可以和我一起去看看有啥好吃的。うまくいかないことばかりなだれる夏の空の下どうにかなれとささやいた輝いたんだ最高潮さ届け最大の小绵绵在那里。あなたに伝えたい喵喵。我们发现了一只喵喵，它好可爱啊！喵喵，这个以后给你做家务，要不要给小霞买一个这个包，这样她背去旅游就是最靓的仔。这也是小霞最爱的花花。这里有一个巧克力的小作坊，看到他们是怎么把可可豆给变成巧克力的。现在在包装巧克力，贴上小印章。这里是墨西哥特产的香料，这是肉桂，不知道墨西哥的肉桂和我们那的肉桂有没有什么区别？后来闻了一下，真的很不一样。这个是其他地方很少见的苋菜籽，这个是他们不同味道的巧克力。还有给小霞买个这个。奶奶说她买一个这个自己带，摩羯座都这么骚吗？这里还有辣椒味的巧克力，好可爱的包装。这里还有卖酒水的地方，但是我和喵喵都不喝酒。路过星巴克去看了看他们的杯子。逛到这里已经有点饿了，所以我们决定回酒店吃午餐。我们每次进入餐厅都会需要消毒。喵喵说她想找个靠窗的位置坐下。我们是来他们的自助餐厅吃午餐，然后现在外面风景超级好，我们喵喵就挑了一个靠近海的位置坐，然后我们就边看海景边吃饭了。你们看一下我的快乐水，我的快乐水永远都是它，大家都是点冰饮料或者冰水，像喵喵点的就是这个。大口，但是作为一个标准的潮汕人，去到哪里都是要喝茶。妹妹还笑我，但是我觉得我没有带茶具过来泡茶就已经很好了。如果我和鱼一起来玩的话，我肯定会带茶具一起来，然后我们两个就在海边一起冲茶喝。早上心情特别好，我看到好多人在开摩托艇，你看现在我后面就有一个开摩托艇的。然后还有人在拍婚纱照。喵喵来了，喵喵来了，我就可以去拿吃的了。他们的午餐特色的菜会比早餐多一些，可以见到不少的墨西哥菜，而且味道非常的好，比在加拿大吃到的4星半以上的餐厅差，能感叹真的不愧是5星级酒店。Und das vielleicht du bist. War nie in Amsterdam in einem
吃完饭有点犯困，所以就回房间睡了个午觉。睡醒后去海滩散步，顺便围观了其他小伙伴打排球。小鸟。然后就到了吃饭的时间，晚上来去超多人排队的 Steakhouse。自订的酒店是 all inclusive 的，所以所有的吃喝都不需要再额外付钱。前菜给我们上了一个刚烤好的黑麦面包，超级香。我吃完之后又再要了一个，还给我们每个人上了一个凯撒沙拉。接下来这个是炸马苏里拉芝士条，它蘸 gravy 超级好吃。主菜我们点的是烤乌拼盘，有烤鸡、烤虾、烤牛肉和烤排骨。配菜是毫无创意的炸土豆。哦，这里还有一个烤肠，刚刚被我漏掉了。我们搭配了3个酱汁，这个是烧烤酱，这个是 gravy。我刚刚查了，这个叫做阿根廷青酱，是用欧芹大蒜和橄榄油做的。因为对酒精过敏，所以这个酒我也只能看看。味道怎么样？牛排我们选了5分熟，它的熟度把握的简直不要太完美，吃起来特别嫩，所以我和喵喵决定在走之前再来吃一次。虾也很好吃，不过就是普普通通的味道。来墨西哥必须要吃一次的就是他们的烤鸡啦。吃完这一顿饭，我和喵喵就在附近逛了逛，散了散步。明天我会和喵喵一起去坎昆附近的一个城市跳伞，可好笑了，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好啦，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视频，记得给我点赞哦。さようなら。我们明天见。